朋友们看，这种植物，它刚发出的嫩芽是紫色的，叶子像一片一片的鱼鳞，它就是刚发芽的百合。百合为多年生草本植物，它狭长的叶子铺生在茎干上，一层一层的延伸至顶端，高60至80厘米左右。它的花凑生在茎的顶端，开放的百合花像一个一个的小喇叭，非常美丽。整株的百合具有很高的观赏价值。百合也是一种传统的中草药，入药部位呢，就是它球形银片状的针块。本草纲目记载，百合味甘微寒，归心肺经，也可蒸食煮粥食用，是一种药食同源的中草药植物。